无人飞机基本级测验项目及准则，本组只能以手动模式应考。术科测验第一项，飞行前检查。系统知识，应考人需熟悉无人机系统相关规格与常识，由监评人员以问答方式执行。例如，载具类型、最大起飞总重、螺旋桨规格、遥控设备与频率、滞空时间等。飞行前检查提醒：依据应考人自备之检查表，以逆时针方向绕行考试机，实施飞行前360度检查，检查手持操控器各摇杆及开关功能是否正确。执行飞行前检查，左复议右复议确认连杆无松动。依检查表内容逐项检查，各项检查正常时，请于示的方块内打勾。完成检查后签名，并向监评人员告知检查结束。检查结束。术科测验第二项，地面滑行与转弯。提醒：中线为画设于应考人站位正前方之虚线，应考人站立处为跑道内侧。操作180度掉头回转时，需由内往外转向滑行。考试时间30分钟计时开始，两端起飞线距离依测验级别而异。飞机停滞于跑道中线前，机头朝向顶风方向，待命。应考人接获监评人员指示后，口诵3、2、1 ，Go！ 开始由中线向顶风方向加速直线滑行，滑行过程需维持跑道中心线，主轮不得超越左右范围线4公尺宽。当滑行通过起飞线后，缓速由内向左外180度掉头回转，对正跑道中心线，顺风加速直线滑行至另一端。滑行过程需维持跑道中心线，主轮不得超越左右范围线4公尺宽。通过起飞线后，缓速由内向右外180度掉头回转，对正跑道中心线，停止于起飞线之前，并不得越线。应考人口诵结束。静候监评人员指示。术科测验第三项，起飞航线。提醒：以手动模式执行，中线为画设于应考人站位正前方之虚线。起飞时机可于中线前或后离地起飞，起飞线与中线距离如下所示。应考人接获监评人员指示后，口诵3、2、1 ，Go！ 将油门加至大车位置，开始加速直线滑行。滑行过程需维持跑道中心线，主轮不得超越左右范围线4公尺宽，缓慢离地升空，直到进入第3边航线后，应考人口诵结束。静候监评人员指示。完整5边航线飞行。提醒：以手动模式执行。接续前项完成起飞后，应考人接获监评人员指示后，口诵3、2、1 ，Go！ 并维持稳定航高，执行高度保持5边航线飞行。航向改变时，能准确操作副翼及升降舵，滚转角或俯仰角不得剧烈变化。整体动作力求和缓稳定，保持完整5边航线飞行。第1边及第5边需稳定准确通过跑道正前方，完成1圈后，应考人口诵结束。维持高度保持5边飞行，待命执行水平8字航线飞行。水平8字航线飞行。提醒：以手动模式执行。应考人接获监评人员指示后，口诵3、2、1 ，Go！ 操控飞机可由 P1 到 P4 任意位置开始进入水平8字飞行航线，飞行高度需保持稳定，飞行航线必须在跑道正前方，操作时不可超过应考人头顶上方。交叉点 P5
必须位于应考人正前方约50公尺左右。完成飞行1趟后，应考人口送结束。维持高度，保持5边飞行，待命执行降落航线及落地。术科测验第5项，降落航线及落地。提醒：以手动模式执行，降落点不得超越中线。重飞降落程序，再进行5边重飞程序，可允许重飞1次。应考人接获监评人员指示后，口送3、2、1 ，Go！ 维持5边正常航线，执行降落程序，维持等速飘降，降落点不得超越中线。安全落地后，应考人将飞机滑行及转弯掉头。停止于起飞线之前，应考人口送结束。待命做第2次起飞。术科测验第6项，紧急处置程序。提醒：以手动模式执行，操控飞机安全返场，降落于跑道上即可。应考人接获监评人员指示后，口送3、2、1 ，Go！ 完成起飞，并维持高度，保持5边航线飞行，待命执行紧急处置程序。在空中任意位置，由监评人员下达指示，紧急返航。应考人口送3、2、1 ，Go！ 并立即将油门收至怠速位置。应考人自行判断当下高度、距离及进场航线，操控飞机安全返场，降落于跑道上。完成返场降落后，应考人口送结束。术科测验第7项，飞行后检查。提醒：同飞行前检查重点，以逆时针方向检查方式执行本项。检查结束后，告知监评人员。结束术科考试。执行飞行后检查。依检查表内容逐项检查，各项检查正常时，请于示的方块内打勾。完成飞行检查后，告知监评人员。结束术科考试。检查结束。